大家好，我是产米，今天是2022年3月13号，周日，现在是上午的9点多钟。因为今天是夏令时的第一天嘛，所以说时间就是往前拨了1个小时，现在就是9点多钟了。实际呢是冬令时的8点多钟。这种夏冬令时呢，在这边，假如说你习惯在这边住了的话呢，你今天就要做很多的事情。因为是通过了一个季节的转换嘛。你的所有的家里面的新风系统的过滤芯，这个时候应该去换了。这边呢，假如说你真的要去做一些事情的话呢，就是会穿这种钢头鞋，就是前面带钢板的，然后底面也是带钢板的，就是也不会扎钉子啊，也不会扎到你的脚啊，什么东西的，反正有就穿起吧。说外面反正就要换鞋，然后呢，换一件旧的这种天天做干活用的衣服。在这边干活呢，你肯定不能穿平时穿的衣服，但是也无所谓，因为所有的衣服都不怎么就是很贵的，都是便装。我今天要干嘛呢？就是要把我外面这个道奇车的现在又在下雪了，我要把我外面道奇车的这个车轮胎，有一个车轮胎呢，是冬胎，其他的3个车轮胎都是四级胎。就那个车轮胎，为什么呢？因为当时进入冬令时的时候，我就去换雪胎嘛。换了这一个胎以后呢，我那个2吨的这个千斤顶啊，这个液压油呢就全部跑出来。因为我这个车呢是不带千斤顶的，这个车没有配千斤顶，所以说呢，只能是等这个买新的千斤顶。但是呢，从网站上面买了一个千斤顶呢，在国内寄过来呢，就是一直没有寄到。到现在钱也没有退，货也没有寄到，结果呢，我就是通过二手交易买了一个3吨的，待会儿我现在就给它换了吧，就把是零下3度，也是比较冷的，用了20多分钟，就已经把这一个雪胎把它换下来了，就全部换成了4级胎了。现在是中午的快2点钟了，刚刚呢，我们吃饭的时候呢，我们的租客朋友呢打电话给我们说，我们出租房那一边呢，因为它是在山顶上嘛。所以说呢，风特别大，然后呢，就是说把屋外墙的这个ceiling， 就是这个塑料这个扣板啊，全部吹了很多一块。他拍了一个短视频给我们看，我们看一下，也确实是比较严重。所以说呢，我呢在家里面刚好就是把那个长楼梯把它就是拿出来了，就是我这个道奇车呢，这个后面呢就是通透嘛，所以说也可以把这个长楼梯把它放进去。我们现在就去那边去看一看，看看怎么先处理一下。现在这个天气啊，你别看它就是阳光明媚的，温度呢只有零下2度，然后呢就是这个风啊特别厉害。我刚在 Costco 买东西的时候呢，我去拿了一张出门的时候拿了张湿纸巾去擦手，结果呢，在我就是上车的时候呢，这个放在这个购物车里面的这个湿的纸巾呢就已经被吹干了，就有这么厉害的。我们已经把那一边呢，就是右边的那一边呢，已经处理好了。然后呢，我现在准备上去就处理左边这一些。但是左边这一些呢，确实是不好处理。第一个呢，就是讲特别冷，而且也特别高。我呢，工具袋我也没有带过来。这个铁锤呢，我也是就这样放到口袋里面，这是特别危险的。我一直在提醒理查的，就要注意我这个铁锤不要就是讲失手，把它掉下来了，不要砸到它。其他的都还好说，然后这个钉枪呢，钉这个塑料板的钉枪呢，我也没有。我现在呢，把这些所有的下面的这个纸啊，就是下面它有一层塑料薄膜纸，全部把它钉好了，就用这个楼梯。但是天气刮大风，特别的冷。看一下，这一切呢，就是讲要拿着去过建材店去配颜色，配好颜色以后呢。再过来在这边装，这个呢就给高老板他们去装，这个实在是一个人很不好做事的，因为太高了嘛。好，回家了。大家看到这个视频呢，其实应该会知道我为什么就是讲在加拿大我不赞成大家就是异地去持有这个出租物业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因为在加拿大这边呢，这个工时费实在是太贵了。
然后呢，你也很不容易去找到这个相关的人员去做这些事情。所以说，最好是不要异地持有这些出租的物业，好吧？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一些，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再见。